我们要破万才可以打拼毕业，但是我们如果说还有喜欢赛文的，可以搭把手的，我们可以帮一下赛文。好。什么几都破万了，什么鬼？你配吗？你心里有愧疚吗？体育？好，来，还有最后30秒，我们3秒要争。官方说到，好，家人们，官方说到，其实我也想唱歌，20秒，小便宜小便宜。OK， 我们这个本场也是很艰难的拿到了1万分，然后恭喜我自己一下吧，好吧？恭喜景逸同学，谢谢，恭喜，感谢大家支持，好吧？这是第一次是吧？第一次，来个大屏。OK， 感谢大家的什么？你第一次你知道流程吗？啊？你知道流程吗？我知道，我经常给别人说。好 OK， 我先歇个吧，好吧？这个很感谢大家各位兄。